打我？好打，啊，好打！我赶紧闪一手，我把药吃了。哎呦我的天，给我打屁了，给我打的，完了，我闪现没了，可恶！真是可恶！那队友怎么一人都打不死呢？他打我这么长时间，谢谢李小狼。干嘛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嗯，来，来，我拱。我拱。我拱。我在拱。我拱。嘲讽住我拱点烟，我拱。好了。呀！是。我可生了啊！啊！要小心呐、啊！这四个兵我必须都得补到，我们才能回家出一个药。好，走。你是一个球，球进了，来个小布甲。刚来就王八，咋的了？王八，王八不挺好的吗？这把王八相当扛他了。嘲讽住！哎呦啊！挖拱，挖拱，挖拱！我先补个车啊！哎，哎呀！嘲讽住，拱，拱。拱！哎呦！啊，疼！你大爷的！你还跟我打？你还跟我打？你还跟差？他怎么攻速比我快呢？差一丢丢。居然会差一丢丢，气不？薛飞有点气啊！居然会把他把我给杀了，不太应该呀、啊！这小反甲多少钱呢？看看啊，差200块钱。哎呀，这要有个小反甲，这就不一样了。
这波没出来小反甲，薛飞有点小脆啊。我们可以稍微的先不跟他打一波。哎，我狗，我狗，狗，狗，闪现一点燃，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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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行吗？吃个塔皮，银马别来啊！银马，如你所言。哎，两层塔皮溜了。我在想一个问题，你说这1260到底出不出个日炎呢？不出了，先这样吧。不点还给他搞一手。再来个小不点。这边兵可挺多呀。我们步甲还跑得快，不用在我面前画弧，我告诉你啊，画弧，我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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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打不溜，嘲讽拱，直接把自己砍死了。他蓄血好高啊，差点没把我龟给我砍掉了。我再来一层塔皮。插个眼儿的，差不多了，回家了。1100块钱，这怎么办？等一会儿吧。现在这商店可烦了，这商店你不把它关了吧，你就放不了技能。我记以前好像不是这样式的。你是要塔皮不要命啊，我这一看呢，我们吃线不管他了，这波这是追他肯定是追不死，这玩意儿呢不好追啊，这是没个追。哎，干嘛呢？杀银马，杀银马，够月 nice。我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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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扛！哎呀，你扛你不还得用大吗？我说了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的，这么客气。
干嘛去？这小兵，好，60点蓝，赶紧拆了吧！这一血塔我们赶紧拿了。呀，没拿掉！哎呀，你大爷的！留点蓝啊！哦，你好秀啊！完了，兄弟！这怎么办啊？这俩人一个70滴血，一个20滴血，我头好痛啊！希望我们出来可以把一线塔拿了吧。完了，一线塔也没了。哎呦，太亏了！哎呀，我要写个惨字。你怎么回事儿？这么的啊，我们直接去把塔拔了。这直接脱落了，我可不行啊，我可受不了，我可受不了这刺激。我直接给他拱了。这400块钱呢？什么叫这是什么臭毛病？打一下走一下，什么意思？没看懂啊！你在说什么东西？回家出日言。我0.8攻速走 A 有问题吗？别挡道！呀，瑞文去中了啊！瑞文。走，我们跟队友团一波，让他看看我们的龟有多么的硬。你可真牛逼，你还要一打五？你告诉我你是一个屁？来，银马搁这三狼呢，给我过来，来找银马来。哎呦我银马，这银马什么东西啊？水银还
我说我这嘲讽怎么一秒就没了？狐狸死了，来来来来来，直接中路干一波。这狐狸怎么死了呢？狐狸，算了，回家。哎呦我这银马！这银马也是连助攻都不给我，可恶的银马！有小心！你们这让我上哪收兵去呢？辅助下路收 ，ADC 中路收，中路上路收。我上哪收？来打个峡谷吧呢？现在玩玩都不是很厉害了，这日炎没以前狠，以前的日炎比较猛，这都削了，1000块钱反甲，来吧，来，来来来来来，嗯，哎，这瑞文搁哪呢？我杀这瑞文了。要杀俺们家狐狸！哇哦，他凭什么这么猛？啊，他凭什么？漂亮啊 ！ADC 中路先挡一会儿啊！发生什么事了 ？ADC 是不搁塔里头呢？我找找来。嗯，哎，踢我！走吧，1000块钱没了，我告诉你啊。他们家野区红 buff 刷了，但是这波不太好去。来中路，别挡道。来吧，杀个泰坦。嗯，这波就不嘲讽他了，嘲讽他浪费我们技能。打个针眼来，这小龙必拿下。我们去中路杀个亚索吧，走，杀个亚索。我来滚一波。哎，这亚索哪里来呀？这亚索啊，死定了！怎么的？这瑞文呢？这瑞文，嗯，这瑞文，这瑞文，给我开大！这瑞文，你干什么呢？你，嗯，你在干什么？打大龙吧，
真是可恶，这把的锐文撅起来了，这是对我的侮辱。要小心，那波太亏了，那波异线塔我没拿着，人马上来，俩人全残血，一个没死，亏得我裤衩子都没了。哎呀好，这把来个九头蛇吧。想和我玩吗？可别怪我的尾巴。咋的呀？打我！打我！打我！我操你猴子的泰坦！咋的呀？什么意思啊？这什么意思？这是啊？这都是什么意思？跟我说一下子。人马是吧？人马，看看你的酒硬还是我的龟硬？真就一个人头也没有，这英雄可难拿人头了，不好拿人头了。你看，这峡谷先锋能创基地，你知道吧？不是说又近又远了，跟近远没关系。有的时候这峡谷先锋创，有的时候他不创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创的到底。